闽南语拼音练习单词奖编作，人工出版社出版，录音发行。第25课入声调：一、热风；二、热带；三、结婚；四、杀某；五、一定；六、日光；七、乞食；八、直接；九、设施；十、法度；11、佚佗；12、匹配；13、缺陷；14、切菜；15、灭亡；16、蜜蜂；17、压肠；18、鬱斗；19、七喙；20、實用；21、決定；22、絕對；23、說明；24、特別；25、骨頭；26、擦仔；27、一个；28、節制；29、月台；30、出現。第25課入聲調：一、熱風；二、熱帶；三、結婚；四、殺某；五、一定；六、日光；七、乞食；八、直接；九、設施；10、法度；11、佚佗；12、匹配；13、缺陷；14、切菜；15、滅亡；16、蜜蜂；17、壓腸；18、鬱斗；19、七喙；20、實用；21、決定；22、絕對；23、說明；24、特別；25、骨頭；26、擦仔；27、一个；28、節制。
29月台30出現。